盒，来看，有8个款式。OK， 我想要拿到太妃糖。来猜。这个是熊猫的吧？这是盲盒。它叫bamboo，什么？bamboo， 哈哈哈哈。它是竹子。我没有很喜欢这个。为什么呢？在里面。OK， 好，就这样。有那么一点点的伤心。我现在应该买7人款。OK。它的卡片真美。OK，就这样，拜拜。